接来，直接来。Hello， 这是谁？这是谁？爸爸。好，问一下弟弟，弟弟这是谁？爸爸。你的爸爸在哪里？我在这里。我是爸爸的超人啊。他是谁？爸爸。什么？因为他鼻子。我是保护地球和平的爸爸的超人。因为他耳朵。你们最近有遇到什么怪兽吗？没有啊。没有遇到怪兽吗？没有啊。拔他头发。那弟弟，你有需要爸爸保护你什么事情吗？有啊。什么事情？去看看。来，爸爸超人。我也要。冲！好，弟弟换你了。好。来吧。我不放过弟弟。快点了，弟弟。你是蜘蛛人呢，你也是超人呢，你也是超级英雄哎。再来了。好，到姐姐了。那我要用手臂走走了。我做这个的。好，下来。好，到姐姐了。这个好热哦。到姐姐了。我可以先不要当超级英雄了吗？到姐姐了。姐姐，你要干嘛？你要。他旋转了，那放坐肩膀好了。坐肩膀好不好？来，下来哟、这个。哎呀，这样可以吗？我要坐肩膀。来坐。我要比，我要比。那先坐好。你要比哦，好，可以了，跟我说再见。拜拜，我要去保护地球和平了。